据说下雨天跑步比走路淋雨更少。要知道，跑步虽然可以减少淋雨时间，但却会增加淋雨面积，而走路却恰恰相反。所以这个说法真的可信吗？今天亚当和吉米决定用实验为大家验证这个说法的真实性。为此，他们计划穿着同样的工作服，分别用跑步和走路的方式淋雨，然后通过对衣物进行称重，看衣物吸收了多少雨量，来对流言的真实性进行验证。为了排除汗水对实验结果的影响，两人特意买来了紧身胶衣，并准备在实验时穿在工作服里面。因为无法控制何时下雨，于是两人利用喷淋设备打造了一个淋雨系统。通过把淋水器放在20米的高度上，淋雨系统可以完美模拟出真实的下雨过程。为了在实验中加入风的变数，他们还找来了2个强力风扇。接下来，他们又往水中加入颜料，以便更好地观察降雨情况。等降雨量被调整到正常水平后，两人穿上了重量为757克的工作服，开始了正式实验。亚当首先上场，他沿着既定路线在雨中走了2次，其中1次有风，1次没有。2趟实验都加以计时，通过对他的衣物进行称重，他们测得亚当的衣物吸收了28克的雨量。接着吉米上场，他以同样的方式走了2趟，并且花费了跟亚当相同的时间，而实验测得衣物吸收的雨量几乎相当。接下来亚当又以跑步的方式进行测试，结果亚当的工作服在跑步后比走路多了14克的重量。随后上场的吉米测试结果也是大同小异。而在有风的情况下，虽然工作服的重量多了几克，不过整体结果还是一样。实验证明下雨天跑步淋雨更多，流言被破解了。